怎么进到这个 3D Search 网站，您就可以从这边直接进来哈。你也可以从我们 OneNote 右手边，我也有，有没有独立打开的也有，它叫 3D Search Net 点 Net。那以往的话，各位为什么今天主角主要是这一个哈？老实讲，它算是最简单的，最简单的。拍谁哈？我在我们家社区上礼拜也举办 3D 猎鹰体验活动，问到小哭嘛会。办活动哎，哎，我就来办一个这个，哎，所以现场也有一个，有一个是我们那个社区小朋友做的，那你想看看小朋友都可以用，大人可以不会用吗？好，那你先进到这个网站之后呢，来右上角，右上角有没有一个 sign in？ 好，就这个地方，你把它按一下，那他会请你来这边做一个注册的动作。好，注册之后填上你的信箱，然后男生女生，当然你用翻译可以了。好，如果你觉得说，哎，这样我看不太方便，你可以用翻译的。好，那在这边就是信箱，男生女生，年龄，然后你是什么样的使用者，个人的、专业的还是学校的老师、青菜林啊？你要拿来做什么？好，你要勾哪一个都没关系，三 D 猎鹰啊或什么的都可以。下面这里就有一个什么验证码。填好之后呢，你就可以按送出。那万一如果你不是真心的话，你们怎么都这样看我？有时候你可能不是真心的，所以请看这里，我有放一个，有没有看到一个关键字叫抛弃式信箱？信箱也可以抛弃好吗？所以呢，你如果真的不是真心的，你觉得我今天先来申看嘛，好申我等于再来注册，啊，无定定就收到垃圾信啊，对不？我部落格有写一篇，好，所以你进来之后，来你看一下 ，Google 一下，哎，事实上我比较常用就是十分钟的，就十分钟之后自动销毁嘛。你有没有看过《Mission Impossible》？不可能的任务哇，任务来的讲完自动销毁，当然也有比较长的，好，所以呢。我比较常用的是十分钟的这个，反正上面不行了，我那个店的，我们现场十几个应该还可以啦。啊，如果人比较多，有可能会进不去，因为同一个 IP 它好像太多人同时用会不行。好，那没关系，你只要会那关键字就好。抛弃式信箱，你看一进来有没有这十分就产生一个信箱，对不对？那我跟你讲，45天换一个网域名称。而且不会重复，他有说明，他45天就换一个网域名称。哎，那你要怎么收发信件？就在下面这里，你看它下面是不是就有一个收件夹？所以说你注册了之后，它就会寄到这个信箱了。这样了解哈？啊，当然你就不要重整这一页哦，重整这一页它信箱就失效了嘛。哎，那万一真的十分钟还没有收到，或者你还想继续用，你就跟他讲。神啊，再给我10分钟，我够气矿买。按你了解哈，你这个信箱可以继续使用。那它会在你的电脑面，就是有一个 cookie 啦。如果说你可能用了2-3个，然后呢，它就会问你说，啊你要不要再重复，要不要复原这样子？但是前提是就是还在，不会太久，太久的话它那个还是会失效。好，所以这个你可以参考一下。好，所以假设你要用这个，你看我用这个来注册一下。好，贴进去，男生女生随便你，年龄随便你，好，看你要做什么，贴进去。OK， 那因为呢，你待会注册了之后，他会把密码就寄到那个信箱去。好，就寄到那个信箱哦。他，你看这边没有设定密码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就是进到里面去。好，现在他已经寄过去了哦。所以呢，你就稍等一下下。哎，我已经收到了，不好意思，讲密码哦。我往我底下收掉，是不是有一封了？我就在这边，我就点进去了哈，点一下，好，进来了。你看，往下往下，有没有一个超连结在这里？对吧？好，就是那一封信，我点进去看，然后在这边就点一下。那最重要就是说，它的密码，你看你点完了，你有看到有改过密码底下不 ？Your password 在这里有没有？这个你一定要记起来。为什么要记起来？因为待会如果你要更新密码，他会问旧的密码。
你没有记起来，你就还在查，这样了解。所以你看，我就先把它复制起来。好，复制好了之后呢，我来右上角这里，右上角这个使用者，因为你连进去之后，它就自动帮你登录了，有没有？自动帮你登录了，所以我就点它一下。假设你要更换你的这个账号的话，有没有密码？有没有一个 change password？ 左下角这里，你就按下去。这样我真的没有骗你吧？他有问我旧密码吧？有没有？然后你再打两次你自己要的密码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这样你就比较不会忘记了哈。好，这样我就可以确认好，我已经注册好，就可以用了。事实上，这网站你不注册也可以用啊，但是你在用某些功能的时候，它就会提醒你啊，你这个要注册之后才可以用。所以我还是先带大家注册一下，好，先带大家注册一下。